尊敬的推友们、网友们，大家好！这是文贵5月6号的报平安的视频。昨天晚上又是没睡好，因为我们的在澳大利亚的澳洲的工作的团队，去采取其中一个政治局委员在澳大利亚的私生子他的 DNA 的时候，发生了问题，闹得很大。到最后还是解决了，这股力量实在是太大了啊！同时呢，昨天也是因为我们在香港这个团队呢，和新加坡和香港的一家银行同时在做流水账近期的流水账的补充的交易的时候，也发生了问题。账的主人已经被唤醒了，发现了有人在买他们的流水账。昨天是黑道白道全都上了啊，但是他还是没有阻止，因为这些账单呢，还有DNA 呢，在美国政府认证以后，都可以作为呈堂的证据。所以说我希望全球新闻发布会呢，能出示这些具有法律效力的证据和文件啊。这就是为什么这几天来易珠宝的，还有泛亚的。还有很多朋友给我传了很多资料，我都给你们回复说这没有用的，什么领导出席了什么会呀，领导站台呀，那你这什么也说明不了啊！包括领导跟他吃饭也没有用，你要找出来的是真实有效的银行的去向和流水账单，这对你们是有用的。包括某些领导持有的相关公司的股份，包括他的个人账号资金跟这有关系。那么这才是有价值的、有法律效力的。那么你这么大的这些贪腐集团，带有黑社会性质的，你拿那几个领导的站台录像照片，那不要说是中国现在这种法律环境，你在哪国也不可能的。所以呢，我希望这些朋友们，你们给我发了这么多的email呢，要学文贵。就像我们现在在澳大利亚的这个团队已经工作了大概在1年左右了，我们采取了大概几十个人的 DNA。而且进行了有效的、有法律效力的医学鉴定，而且对他们的住址、金钱来往、社会关系都进行了录像，还有当事人进行了问话呀，跟他们聊天啊，就是语音证据通信证据DNA 医学证据，然后到美国来，在美国有效的法律证据，然后再加上银行账单，那么他想说什么样都没有用了。最近我看到了，你们也看到了，所谓的这些无效的这种反驳，愚蠢至极。因为这些所有的反驳，在未来事情公开以后，那些简直都成为了他丑陋的、犯罪的、无知的、愚弄国家、愚弄百姓的证据这才是关键的。所以我一直说，让子弹飞一会儿。因为子弹飞一会儿，才能让敌人把他的恐惧，盗国贼们把他们的害怕和把他们的权力的傲慢才能表现出来。他们的表现和他们的行动就会成为我们的证据，也会成为未来的事实重要的一部分。他们不行动不吱声，你还不好办呢，是吧？那么只能我们拿证据来事实来佐证他是盗国贼贪腐。那么现在很多人都是掩耳盗铃，我太清楚他们的个性了。我在跟他们在一起那么多年，都明天都要抓了贪官，还在跟某些领导在瞪着眼睛、哭着眼泪，甚至下跪，还发誓，还说实话，振振有词啊，振振有词啊。但是被抓以后，他都变成了事实。这是所有的贪官、盗国贼们一贯的个性，因为他们讲瞎话是他的专业。他从事的职业就是讲瞎话。如果说我们国内的官员们他不会讲瞎话，他甭说当厅长、局长，什么副国级、正国级，他连科级他都当不上。因为很简单，什么叫共产主义就叫乌托邦主义。乌托邦是什么主义乌托邦就是瞎话主义骗子主义。他当然得说瞎话了。我跟这常委的领导、政治局领导都私下跟他们聊天，我说你们每天说瞎话就不累吗？他们说我们也是演员呢，这是职业呀。那我们那些瞎话都是经过标准化的呀，按照标准念就行了。所以
这个你没办法，你听起来也是挺对的，也是很可怜的。所以说昨天我看了和平先生的这个节目，讲得很好，点点事儿啊。这个知道郭文贵的真实目的的，能对郭文贵这件事有资格点评的，点评以后还能点到点子上的，目前我看有3个高人啊，和平先生是其中之一啊，排第3吧，另外2位还没出手呢。那么和平先生讲的很对，那国内的官员他们那种权力的傲慢，说瞎话当真话，而且这个系统的这个大家对他们的这种尊崇和他的能力，那完全是不相称的。你看他们一系列举动，昨天在澳大利亚，这个竟然有人当场出钱说，我们现在可以给你啊100万美元，你把这东西给我们，然后呢你们签东西啊，签了东西以后呢，这个保证以后这个你那没有了，而且呢你永远不再出来这个作证。您就想想，这个咱的领导啊，你派这种猪一样的这个队友去给你办事去，你们所有这个说话都被录像录音了。反过来说了，拿了100万美元，我那团队也是我花钱雇的，你怎么知道我没有其他办法呢？你不但又留下了证据啊，你还坐实了你这种私生女、私生子，这个澳大利亚养情妇的这种事实。在澳大利亚多了没有？大概有600个长期已经移民了的情妇、私生女、私生子在澳大利亚，很多人并不在美国啊，大家一定要清楚，有个别的人是在日本啊，有些在新西兰，绝大多数是在澳大利亚，那是我的主战场。去年1年我在那儿花了几千万调查费啊，现在基本上按照美国的这个法律要求和出证要求，我们重新的补充一些证据。你能把这些给灭了吗？所以这些人是丧心病狂的。你以为在国内呢，打个电话叫派出所所长出面就把一个大老板就给抓了，千亿富豪就给抓了，然后再让他强奸、玩弄女人、偷税漏税，然后就不敢吱声了，或者说是调取这个当事人的信息，威胁他家人，这在国内好用，那么你在国外这些不可能的。这些调查团队都跟我合作了20几年了，都是跟咱们党组织也合作过，他们怎么可能去把我背叛了呢？背叛了他知道我的啥本事？怎么可能呢？何况这种行业里面人都吃这碗饭呢，他能跟你合作吗？他只能跟我合作。所以昨天发生的事情简直是让人又是哭笑不得，就是你能一次次体验我们国家这个机器啊，在海外的运作能力，除了下三滥的招啊，除了这种卑鄙的招，没什么好招，没什么智慧啊。在香港的这个银行的这种交易，这个账单的交易，新加坡这个交易已经交付了 N 年了。我当年和李友打这个仗的时候，什么贺国强的账号、李友的账号、李友的身份证件、他女儿的账号，还有这个卫星的这所有人的账号，那都是他们给查出来的，那流水单。那后来是被你们就是置之以不理嘛，啊，你不在乎嘛？那有一个中国爆料人拿出过别人的账号流水单、详细账号过吗？从来没有过。可那些没有让你们去查犯罪分子、去查李友和查那些所有的那些贪官污吏啊，政治局和常委股东，反而把郭文贵家人给抓了啊！这个我不再这么天真了，给你们提供没用。我现在在美国全球发布会上提供，我在美国起诉你们啊！咱们现在美国也有了一个叫什么司法案呢？这个杨建立先生和这很多民运人士发起的，这已经通过了。接下来我会把你们这些人的信息跟他们一起合作，包括你们的犯罪证据，把你们这些家人啊，把你们的这些所谓的代持的白手套，通通都美国进行调查名单，而且你们终生不能到这些西方国家旅游，咱们可以拭目以看。那么你们干了什么？你们是很清楚的。你采取这种方式对待我的团队，只能让我们更团结。说昨天澳大利亚团队不但没背叛，没被你们收买，还昨天给我发誓说，郭先生，不管如何，我们要一定把这所有的人全取证完，啊，这些人跟我合作那么多年了，你反而是帮了我啊！这推友们不知道，那这你看着平静，那刀枪剑戟啊，多少人睡不着觉啊，多少人恐惧啊！
那么这个我就不细说了啊，还在进行中。包括了昨天和今天，我花了很多的精力，是跟美国政府和历史团队，就是我这个大楼，他们确定当时是在 VOA 直播的时候是被骇客入侵了。那么同时，我的那个 Twitter 里面被骇客的这个记录，他们正在查当中。而且法国的一个安保公司是他们的合作伙伴，英国的一个所谓的安保公司也是他的合作伙伴，是帮助进入到我的 Twitter 里面，删除了我的关注信息，包括取走了我的资料啊！这是多么的愚蠢呐！今天我跟一个老领导通电话，我说：“你说这有多愚蠢呢？这中美之间国家的利益，这是核心的，我们这事儿得排第2位，正找不着你这个网络安全啊，这个最大的问题。现在你给人家提供了证据，你这不是以个人自私、以国家利益来牺牲吗？牺牲国家利益换你一己之私吗？这昨天和今天发生这，他们兴奋得不得了啊！现在我想删也删不了，谁想删也删不了，谁去删我的骇客的这个 Twitter 的信息？谁害到我的 Twitter 呢？谁害到我的电脑呢？谁害到这个有立这种目的去害这个大楼呢？这个大楼里边98%全是犹太人，只就一个有色人种就是我的。这个楼上所有的人都是全人类的精英中的精英。这回你们惹大麻烦了。所以你看，就是这些人管理着我们的国家呀，管理着我们的这个民族的未来，掌控着民族的未来，掌控着10几人的生死。你想想有多可怕！这是为啥我说啊，习主席真的挺危险、挺可怕的。这帮人怎么能管理国家呀？他个撒谎、骗人啊，搞这种发誓啊，做那些愚蠢的行动，欺负那些弱小的老百姓，哪掌握着国家机器容易呀？真一打一的，真将对面王去 PK 去干，你就完了。你在西方，你跟我文贵这样的一个 PK， 你根本你就不是对手啊！因为你的智商、情商、能力，还有你的心理抗压能力，那完全你在这就沾不着边啊！这一系列的行动，从你发红通啊，录制马建副部长、王友杰书记、人家史发亮厅长，还有我的杨英副总和吕涛这个副总，还有其他的人关于我的这些信息，然后外交部的陆康扭定的离开发言，已经成了外交部的笑话了。还有王毅部长恶狠狠的给我们的阿布扎比的外交部长会后，根本是越位讲话，什么又是搞威胁说假话。那是你外交部啊，你把你外交部事干好就不错了，你还当成了政法委书记了，你还真以为你们当中央委员？当中央委员又咋的了？过去那几个中央委员都去哪儿了呀？所以说你看看我们现在每个人都在国内啊，这个都是耀武扬威，欺负老百姓。然后呢，外交部的人以为穿上西装你就是绅士了，流氓穿上西装，你穿上礼服你也是流氓啊！你那点这个料，那实在是在世界上人家都看你笑话。我这朋友了解你们都当笑话、当小丑来理解，你还是代表着国家呢。你不代表国家，在大街上你连饭都找不着吃，真的。你的饭找不着吃，你坐那跟人家聊天，聊1次吧还有兴趣，聊2次搭都不搭理你，没料啊！你就是个官僚的一个牺牲品，有什么意义呢？那么从这几天来看来，所有的过去这些行动，愚蠢的行动、愚蠢的决定，伤害的是这个国家和这个国家的形象，和这些老百姓在海外的形象，真是丢尽了我们中国人呐！昨天澳大利亚的其中一个头说，他说他们怎么那么愚蠢，那么无知呢？我真的是无语啊！你说我要是跟咱们推友们、同胞们这么说，我还觉得能说得出来；跟一个外国人说这，我心里真的说不出来。但是无奈啊，真的很无奈啊！头2天我这个5四节目当中啊。千江有水千江月，万里无云万里天。那天一打开啊，没说出来啊。这个网友呢，这2天陆续给我发啊，文贵自信的有点吹牛的，给大家说，如果想聊宗教啊，或聊建筑艺术啊，或时装啊，还有吃啊，还有飞机汽车呀，我哪天节目上好好聊聊。我花了那么多钱，那么多时间，我感觉在这方面还没遇到过对手，我很愿意找到对手聊一聊，特别是宗教啊，
这个今天咱不谈这个，咱以后再时间聊吧。文贵的世界非常精彩，文贵的世界，有很多的好的例子，也有坏的例子。我希望有机会都一一分享。这个昨天，和平先生说什么时候结束呢？我觉得什么时候结束，文贵生命不结束，这一次的爆料就会一直延续。因为我爆料的人啊，他们的家人，他们的这个利益当事人不会在任何情况下受控，说对我不产生报复，那不可能。刘志华事件发生，抓起来以后，中央最高领导私下给我见面转了好几次车才跟他见面，见我面说是不是很害怕？我说不害怕。是不是很紧张？我是曾经紧张过，我担心的是家人。他说不要担心树倒猢狲散这是这些坏人一定的下场。我那领导，那要是您要出事，是不是也树倒猢狲散的？他就不吱声了。我说我接受这很现实，人倒了嘛，就没有多少人跟随了。但是呢，有些事情不绝对。后来大家看到了刘志华的家人团队牵扯当时的人对我一次一次的进行了各种方式的报复。我经历过这样的事情难道我心里没数吗？当时是中央决定由令计划主任吴官正书记、马建副部长全权负责我的安全10几台车都是安全部的，上百号人24小时对我保护。我那一去哪儿，后边几台车，前面几台车，这个警车还带着枪。我到广州出差，在白天鹅酒店1层楼封了，当地的公安全部戒严，常委待遇。我这1个月我就觉得我活不了了，我求求他们，我说能不能把这个保护给拿了？这哪叫保护啊？你们这整个就是一个把我给看起来了，还不如把我送监狱去呢。后来经过一再的申请，在半年后说这个明保变成了暗保。但是今天的吴官正书记已经退休了，这个令计划主任已经抓起来了，马建副部长也抓起来了，文贵的这个保护还没取消呢，严格讲还有法律效力但是从那个事上我看到了这个跟他们对抗的结果。头2天有一个人给这个陈超就在我的隔壁由陈峰同志买的房子，然后有人给他建议露台上架个望远镜，架一个截击枪然后呢想办法呢把我这个给毙了这个 FBI 也去查了也有的人头2天另外一个发信息人也被抓了这种事未来会很多发生。所以昨天和平先生说得好，我这件事情不会像你们想象的结束。郭文贵只要在世界上1天，就很多人寝食难安呐。这个不管今天和明天发生什么事情，文贵这根弦是永远不能松的。这是为什么现在文贵采取了一系列的这个动作，那么就是把证据做实把事实给搞明白，把这些对我危害的人我不惜一切代价，我要让他伏法，才能减少我对我的危害和我家人我员工的危害和伤害。同时我要团结更多的力量和我在一起。这是为什么我需要推友们对我的信任和对我的信心，因为我和推友的关系不是一夜情，也不是某个这个人物是热闹1个月就拉倒了。我的事件要么就是在中国推动依法治国国家的这个一定的民主建设这个中国人民的一定的自由这条路上，我有我的角色我能做出一定的贡献，能得到中国政府和中国善意的官员、真正的爱国人士的信任和支持，同时呢，得到海内外的各个华人团体和世界上各个正义的能量能得到他们的支持，并且有我的价值，我才可能活下去。我要活得好，那就必须得获得这些人的信任。我深深知道，我错一次，我说一次假话，那我这一切都白做了。头2天我看到这个
有些采访大陆的这些简直无知愚蠢到了极点的一个采访，听到大陆的那些这个被采访的人说那些假话，说的那些愚蠢的话，完全没有根据的话，我就觉得这话我都没必要听，也没必要回应。但是我也看到了很多媒体上真正有智慧的人，真正的高智商的人看到了其中的端倪。真的，我的事情只是一切都刚刚开始。大家想一想，即使明天他把我家人都放了，资产都给我了，谁能保证中央常委集体给我签名，保证说郭文贵不会有人暗杀你，你回国来不会把你给抓到监狱去找理由，你不会出车祸啊，你家里人都没事儿，谁信呢？我能信吗？我要信了，我能到今天吗？我经历过多少事情啊？可能吗？啊，我已经没有选择，我这一辈子可能都不可能回国了，一辈子都不可能回国了，而且我必须跟海外的各种力量进行合作，然后推动中国的依法治国啊，法治建设，同时让这个国家有和这个法治建设和依法治国相对应的这个民主。然后呢，这些东西基本条件我不想在这阐述。很多主持人说郭文贵没说这个，郭文贵不懂这个。我跟你说，您说这话说自己呀，问问自己，你干过什么呀？你懂啥呀？我懂的事情，我听的事情，我都比你多得多了。你在课堂上、课本上说那些事情有什么意义呢？我难道还不懂依法治国要基本的法治建设和这个第三方监督、司法独立？一定的民主基础吗？我这基金里边，我公司里边这么多国家元首，人家是管理我国家的人，我身边一堆的智囊，我资助了大概国际上10几个政治智囊团，我还不懂这个吗？不要在这块班门弄斧啊！班门弄斧，千招会不如一招绝，这是我信奉的哲学。那武林上里边一堆人哇哇哇，兔拳、蛇拳、狗拳，是吧？老鼠拳，哎，这多了去了，最后让人家一脚给踢飞了，有用吗？都是讲理论讲得多才误国呀！啊，理论多就误国呀，啥也办不成啊！你能办一点事儿，比你懂万件事重要的多得多，这才是关键。文贵不是在这给你们玩嘴皮子，不是给你们讲理想的，也不是给你们在这块搞这个希望的，也不给你们讲什么文贵梦呢，有意义吗？没意义。咱用事实往前看，所以呢。这个文贵也没有任何选择，必须让自己啊这个干净啊守法，多加的小心。文贵这一辈子往后的人生，做的得像和尚一样啊，得按佛祖的要求，比和尚出家人还要戒心修身啊，还要养性，达到了真的是万里无云万里天，不是千江有水千江月的水平，我才有可能啊，得到大家的信任，绝大多数人信任和绝大多数人的支持，我太清楚了啊。那么同时呢，这2天发生的事情，让我更加的坚信，中国绝大多数人还是好的，特别政府这9000万党员，因为我这几天收到的，我现在应该不该说那么多啊，很多。跟这件事没有关系的，跟我的事没关系的信息，都是绝对的价值。但是我现在想告诉各位的是，他们没人给我要1分钱，没有这些钱都可以支付500万、200万、300万，甚至几十万的。那么没人要钱，没任何留名，就这些人绝对是好人啊，绝对是好人，涉及到了各方面的这个各个大案。其中啊，我要给其中一个网友昨天发给肖建华的一些部分，各位啊，我现在不需要肖建华的资料，你不要冒险的去给我这些资料，因为肖建华的案子还在进行中。未来肖建华案子进行到一定的程度，我会花5000万、1个亿在社会上悬赏买他有关的所有的这个他办案的信息。我现在感兴趣的事情非常清楚，就是和北大的所有的这个案卷和审查记录。其中我得到的一部分当中呢，很多不全面，我都看过了，我没公告。今天跟很多推友本来我说要公告的没有公告，因为我发现不全面，特别是像涉及到上海银行行长，现在人民银行范一飞的这全拿掉了，
涉及到这个上海分行那个北京分行行长陈华，虽然是被判了，但他的也拿掉了。涉及到北大的王恩歌校长、朱山路的，还有这个过去的王选的家族的，还涉及到我们现在的政治局委员的，还有这个常委里边现在没说出名字的人的，包括证监会都被拿掉了啊。这些未来我会高价悬赏啊，这个我需要。那包括这个宋林的，我特别的需要，因为宋林是跟我这个要揭发的政治局委员和常委家族有绝对的关系，而这里边有大钱在海外。我们得到了几个账号啊，账号里面有大钱，其中一个账号是7亿多美元，这个钱就是宋林在海外面藏的。我们把这卷宗对完以后，我们可以把这钱给拿回到中国政府去，给中国老百姓啊。包括现在有车封的案卷的，我非常感兴趣，我也愿意花钱啊。车封的案卷我特别感兴趣，我也愿意拿钱啊给大家。那么现在啊，像包括也有给我向金波的一些事儿了啊。向金波是刚刚开始，但是向金波的卷宗未来我感兴趣，我愿意出大钱啊。那么，但是我还要感谢这些网友给我发的这些信息啊，都是猛料，也都是真料，特别是这些语音啊、信息啊、视频啊都很关键。但是你们一定要注意安全。文贵很感动，你们让我更加坚定了这个反对以贪反贪。啊，以警反贪，以警治国，以黑反贪这个路上，我要坚定地走下去。不论中国政府他们任何人还是任何情况下，我认为他都应该支持我这么做，因为我这个力量和我现在的这个所处的位置和环境已经俨然成为了接近成为了这个未来帮助中国真的是反贪的一个最重要的信息交流中心啊！我相信习主席任何人都会支持的。当然了，我们要保证这个事情不被其他势力所利用，以国家利益为主，以国家的稳定为主。但是必须取决于中央政府真的是这个在得到了我们这以下的这些证据和正确的信息确认后，通过正常的法律惩罚这些贪污分子、盗国贼们，真正的是去反贪是依法反贪，这是我希望的。那么接下来的这个事情呢，会无限的精彩。文贵呢，这个每天的这个视频呢，报平安视频会继续的录。未来呢，这个现在已经过去几天了，这个3周呢不报猛料但是实际上每天都有料。希望推友们能客观的看待问题，因为每天我都接到北京的警告，别说了，这个别说了，那个别说了。我想说的事情不可能，文贵没向任何人承诺，我永远不可能闭嘴，不说是不可能的。像昨天，各大社交媒体网站到处传发着，又把我的那些丑化我的视频全给置顶了。这个置顶了以后，这对我又是一次伤害。那你像这种事情完全是不应该的，既然是假的，干嘛置顶啊？那么这是完全是错误的。包括这个大家这两天讨论的胡树立和安邦事件，胡树立和安邦事件和微信的合作大家没看明白。我跟小辉也很熟，吴小辉，安邦我也很熟，这个我们也有很多共同的朋友。说实在话，这个吴小辉和安邦的事件，这背后的政治角力一定会是个很大的事儿。但是吴小辉此人有智慧没勇气投机心理太重。这个他对付这个胡树立这种阴险狡诈、几乎病态，这个天天去这个男鸭子店天天去找这种鸭男妓男的，然后这个各种变态成天吃药的人，那吴小辉玩这种正能量的事儿，你玩不过他说实在话了，吴小辉他不找我，他要找我的话，我随便拿个料出来，我都能让胡树立万劫不复把他的背后的后台，包括那个黎瑞刚，那还有他那敲诈我的老板，那都会完蛋。我之所以不让他和韦石这样人马上完蛋，我让他的事情得到揭露，让大家看他的本质，但我不想让他死那么早，我想让他受到惩罚，我想让他把所有害过人的真相让全被害人和这个世界都知道胡树立的下场和胡树立背后的故事，未来那是一个很好很有意思的。这是一个对世界的媒体界、中国的媒体界和官媒官员和媒体沟通一个最丑恶的版本
将是一个巨大的全社会的警钟。你们无法想象这个女人的心里有多变态啊！你像这韦石这个人，你看看希诺这个人，你看最近他这个嘴脸都失去理智了，都变态极了。哎呦，今天我没拿，本来再公布个账号呢，明天嘛。你说这瞪眼说瞎话，就这些人才能和那些变态的官员和盗国贼们合作，正常的人怎么可能跟他合作呢？包括这微信，那马化腾，我特别尊敬那个企业家马化腾先生，那把微信割出来一块给了胡舒立什么棱镜一堆的事情。哎呀，我这是昨天一个朋友一个我们这个 LP 给我说，他们准备做空微信，他们微信会在未来的半年内在中国大地上消失还有就我说那几个银行，他们认为都会消失，他们要做空。我说这事儿我就不管了，那是你们的意思。但这给了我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警示。我搞投资的，我们也买了一些腾讯的股票，我要求他们在未来的3周内赶快抛出，因为这个世界上最大的做空的这种对冲企业这个基金，他们的这个背后的背景那都知道，都是有了强大的政府情报机构的背景。他们要做空微信，那微信就完了。而且做空微信的这个背后一定也有政治的力量，包括那几家银行民什么叉北什么叉这肯定完了，这个不会有未来的。那么从这几点上来看得出来，就是胡舒立的和财新实际上是政治和某些老板经济还有文化界一个勾搭在一起的一个具敲诈用敲诈的手段威吓垄断了中国所谓的某些领域的，特别是金融领域和反贪领域的这种信息，达到了他们垄断这个目的以后，事实上进行了政治的绑架和政治的敲诈。这个事情哪那么简单呢？因为这个香港的这个事情还没揭开呢，到底在香港有没有人有黑屋？香港有没有长期驻扎的大陆的公安和这个情报人员？这个香港警察有没有知不知道配不配合？香港的官员有没有被这个被威胁、被已经绑架抓着小尾巴的？还有香港是全世界都知道洗钱之都洗钱的地方，那每天都在洗钱，这官员知道不知道他们合法吗？包括我们查到这个在澳大利亚这些私生子私生女的钱，很多是通过香港过去的那这事儿都没开始呢。未来我这些事情开始的时候，都跟那个媒体的控制和媒体和这些和这种商媒是官商媒这些黑暗组织的这种勾结，那早着呢大家慢慢来吧。这个饭好不要一下吃了，好戏你要静下心情，要有耐心好衣裳要好好欣赏，熨明白，慢慢穿上，慢慢欣赏。爱情是用时间和耐心的，友情也是需要时间和耐心的。我文贵既然做到了这里，和推友们的关系，我也希望有点耐心咱们的时间还需要很长。我说了嘛，给文贵3年，在3年内你们的评价不管好和坏，我认为都不客观，文贵也不会去享受，也不会去反对。3年我们再做出评价，大家拭目以待吧。谢谢推友们的关注，一切都是刚刚开始，希望大家身体健康，谢谢。